有一点浮夸，而且有一点那种不够，要精致，精致。你的希望很精致，希望以后大家来飞鱼泡。我之前真的我在唱过一年，希望大家真的真的，我真的在那边唱过一年，所以希望大家以后来好好的珍惜现在还会有，不是珍惜我，不是珍惜他，而是珍惜后面的这些乐团的老师。我告诉你，你的孩子都会想说啊，我要让孩子学音乐，学音，结果他们都是音乐老师，结果他们都没有出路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我讲太多，按照我接下来还会再来唱，因为我是飞鱼 pop 的孩子，我是飞鱼 pop 的人，我是台南人。其他人走开，旁边，耶！因为他，你会这样对不对？你可以先回家吗？要不然这样我们很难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们两个在这边这样，啊，要不然你到我那一桌好。你到我那桌，我叫你娘有这样直接把妹的啦。对哦，原来你知道了哦。当然了。Hey man, my English speak very well. You know? This is a pen. Sit down and please, okay? Where are you come from? Canada. Canada. I'm from Canada. Okay.Canada? That's 是我的家乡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开心就好了，有爱情酿酒。